转盘多细微，它都不肥胖的。那个辣椒好吃吗？那个辣椒。好吃不？好吃，好吃。要吃还要吃馒头，要吃鸡了。好吃。月儿空照千里酒，抬头仰望北飞雁。黄河远上白云间。当年还在里面呢。今天几点钟起床的天地和许？4点半。绳子要做，要煮。一头啊是去投盘。哦。那天或者洋一半去啊？哎那，洋一半也叫猪噻。黄河远上白云间，一片地球万人。谢，看一条地头，都今天一条能打一单，我帮他去，我帮他去，你能帮他一单的，真是，现在的年轻人真是好。有心卖1.5块啊，有心卖比那个宝宝背后啃就红，这个脆一些，1.5，斤8两。明天还来不来？来了，哎，他们可能可以来了嘛。羊不是要少点了吗？羊不是不煮了吗？哎呀，把这样开那个嘛还是香的。他说生病了之后啊，他跟他儿子说的，他说不做了哈，结果还是在，拜拜哈，拜拜，结果还是在做哈，拜拜，慢慢回去哈。去送点哈，好。